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泡芙，我可爱吗？今天是泡芙的2岁生日，然后我们给他准备了小蛋糕。祝你生日，放战歌，战歌起。干嘛？这个是他的小蛋糕，这个是我们的大蛋糕。然后我们来开箱。好吓人！手热。那我们开始切蛋糕啦，来，拔剑吧。哦，拿错方向。我不敢切这些猪，拿掉，把泡芙拿掉。1只泡芙，2只泡芙，3只泡芙，没啦，4只泡芙，好啦，都是猪。啊，没拍照。泡芙，你喜不喜欢你的蛋糕？专门为你摆盘的哦。你今天可以不用减肥。吃嘛，来一口嘛，就一口吧。阿波，你看这个鱼，你看，拒绝。阿波，看看这个鱼怎么样？来一口嘛，哥哥，来一口嘛，就一口嘛，哦，来嘛，很香的。吃一口而已，会胖到哪里去？就是，好像我们在逼他，在闻了，有点兴趣了。怎么样？满意吗？舔嘴巴了，掰开看看。要不你先吃一口给他看一看。我吃过了，可好吃了，真的，好香的。他不吃，那我们吃三文鱼吧。太大了，他说这是脂肪块。满脸写着抗拒。吃嘛，吃一口而已，不会胖的，没关系的。这个是冻干，这是三文鱼。啊，我的手速没他快。失败。进不去的，泡芙。哦，厉害！哦，你好厉害哦，厉害厉害！哦，他的后面有这么一大截屁股，兜不住啦，泡老师。这什么啊？这什么啊？哎呦，好像一个爱心桃一样。会勤勤恳恳的舔猫，仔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再抓一下。你们却在笑他。全炸猫咪。你这个是什么啊？天降正义。
脚，他的脚开花了。我们先来量一下他今年两周岁时的身材怎么样？3围，来开始吧！不要因为我是浇花而怜惜我。这个是肚子这么长，然后拉开，因为没有狼刺，所以只能做这种方法。哇，多胖啊你41，不可能！再围一下，再围一下，我别动，再围一下，来，最多小了一点。你出来。37，我37。要哪里？身长大47，那还要头量啥不？头颈围好啦，可以。等一下下，颈围在这，感觉它颈围也好大呀，这是肥吗？哦，你也好奇哦？原来是要逃走。 15是正常猫的身材。小猪过来，我们养了一只猪。这指定不能是正常猫的，希望你下个生日不要再胖了。知道吗？看看这溢出来的肉，看看明年再量一次3围，看一下怎么样。来，好吧。好了，好，跟大家拜拜，跟大家拜拜，拜拜。